我们介绍完了 A 记录、4A 记录和 CNAME 记录呢，下面我们来说说这个 NS 记录哈，来说一说 NS 记录。还是回到我们的 Web 控制台，那么添加一个 NS 记录呢，也非常的简单哈。那你点击添加解析，然后呢，我们来指向一个 NS 记录哈 ，NS 记录。比如说我要将谁呢 ？NS 总呢？我要将这个DEMO 啊，我将这个域名 NSO， 然后呢，记录值比如说是192.168.100.100，哎，可以看到这个指向一个这个值的方式是不行的哈，告诉你指向一个域名的方式才可以哈。什么意思呢？这样的话是说，如果你要查询我 demo.hunter.demo.cn 的这个域名的话，它会到这个服务器上来找，它会到这个服务器上来找。好，那正常的情况下，我们在什么情况下用这个 NS 呢？比如说有可能你要做这个智能线路解析的时候，你可能会用到这个 NS 哈 ,NS 记录。那你需要写定一个 NS 的记录值，然后呢指定到一台你自己的服务器上去哈，指定一台你自己的服务器上去。来，我们再来测试一下。这个意思是说，我要解析 test 一点，然后呢 ，hunter.demo.cn， 那它的记录查询呢要到这个地方来查哈。那我现在不知道它的这个地址是多少，那我需要来写一个添加 A 记录，然后呢，它的记录值呢是1.1.1.1，好。好，这个意思就可以很清楚的看出来了。如果我解析 test 1.hunter.demo.cn 的话，那它会到这个 DNS 服务器上，四个一的 DNS 服务器上来进行一个查询，好，来进行一个查询。好，这就是 NS 记录。